1分钟教会你如何开挖机，看过来哦。两个手同时往前推是往前走，两个手同时往后拉是往回倒。左手柄往前推是右旋转，右手柄往前推是左边旋转。好，咱们看一下左手柄，左手柄往前推是伸小臂，左手柄往后拉是收小臂，左手柄往左掰是左边旋转，左手柄往右掰是右边旋转。好，看一下右手柄，右手柄往前推是下压大臂，右手柄往后拉是提大臂，右手柄往左掰是收斗，右手柄往右掰是翻斗。